我反对成立跆拳道队。相逢练成狭路，就是想让你家陈武阳入队。我说了不行，就是不行。梦想遭遇阻拦，不管怎么样，我都不会让你加入跆拳道队。隐藏实力是逃避过去，还是另有隐情？为什么把本事交给孩子们？我不想让他们成为这样。土法栏目剧周末重剧场踢出我天地第2集正在播出。这么多年我让的够多了，说什么我也要为自己争取一次。你是说打完这次比赛，他就要退役了？是你毁了他呀！哥哥怎么了？看看妈妈呀！我再也不想练跆拳道了，以后别找我了。你知道你烧的是什么吗？是血汗，是荣誉，这其中包括你师哥的荣誉。能不能给我们个机会？聋哑学生是不能随便招生的。抓小偷！他哥哥为了让弟弟能够上育才小学，就答应小藏参加比赛。你不去省队，到我们小学来当教练？我有条件，你可以去育才小学上学了。师哥，我会把武阳当我的亲弟弟一样去照顾他。孩儿，妈来看你了，洋洋也来了，你听到了吗？孩儿，妈妈告诉你个好消息，育才小学同意接受你弟弟了，明天妈妈就带着弟弟去办手续了。你要是能看到该多好啊！孩儿，你放心，妈妈一定会带好弟弟的。妈妈和洋洋会等你醒过来啊！哎，把这儿腾出来吧。校长，您找我？哎呦，周儿来了。哎呀，小周啊，来咱们学校时间不短了是吧？是。不错，表现不错。老师啊、学生家长还有孩子们都很喜欢你，有目共睹啊。谢谢谢谢。哎，小周老师啊，这几年的优秀青年教师都是你得了吧？不敢当。好，有前途啊！哎呀，周啊，我想交给你一个重要任务。好，您说。咱们学校啊，准备转来一个孩子。这个孩子的情况啊比较特殊，啊，他是个聋哑孩子。我是思前想后啊，我觉着呀，放在小周老师这个班最合适了。哎，当然了，如果你要是不愿意，我愿意。不管什么孩子都有学习的权利，我会尽我所能教他的。好，我就知道，放在小周这儿准没错。行了，谢谢周老师了。好，那我先走了，校长。好啊，就差这么一个跆拳道冠军的奖杯了。咱们学校的文体成绩啊，在市里一直是名列前茅啊。体育方面呢，咱们聘请的教练都是冠军级的，啊，先后成立了篮球队、足球队、乒乓球队，啊，而且还出了不少好的成绩。今天啊，我非常高兴地向你们宣布，咱们学校在建立一支跆拳道队。
下去以后呢，你们通知一下班主任，每个班呢出4名学生，一定要跟他们讲，把这个事情一定要重视起来。看看，这是你的宿舍。哎，是条件稍微差点，多担待啊。行吧，啊，无所谓了，就当船就行。啊，校长啊，好，周老师，来，过来，给介绍一下，这位啊，这是咱们学校新来的跆拳道教练刘一冲，刘教练。我有话找你说。啊，行，一会儿办公室说。好，不用了，就在这说吧。咱们学校有3个运动队了，整天训练，耽误我孩子学习成绩。要是再扩大什么运动队建设，恐怕会耽误重点中学升学率吧。总之，我反对成立跆拳道队。让学生啊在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，这是咱们教育工作者应尽的责任和义务啊！不能让孩子死读书，这个道理你还不明白？话是这么说，可中考、高考不都看学习成绩？你体育成绩再好，对孩子不也是得不偿失？周老师，你把眼光放开点好不好？你说学习成绩是成绩，那体育成绩不是成绩了？那些奥运健儿他们的付出，你能说是得不偿失吗？就算是这样，我还是要说，跆拳道这个项目专业性太强，万一找到一些什么阿猫阿狗的，你周老师怎么说话呢？你这是，咱们学校的教练，那都是市冠军级的教练。你看刘教练，全市拿了第1，人家都可以进省队的。那行吧，既然校长都那么说了，我也没什么可说的，别耽误我们孩子学习成绩就行。我先走了。刘教练，你呀，别往心里去。这周老师啊，他就是心直口快，他不是冲你啊。行，这样，那你先休息，我去忙点别的事儿，好吧？好，好。刘教练，这里是公共场合，请注意点形象。对了，有件事我得跟你说清楚。学校请你当教练，我没话说。但是你选学生千万别选我们班孩子，我们班可是重点班，都是上重点中学的苗子。我可不想让他们参加这种没意义的活动。同学们，学校要成立一支跆拳道队，你们想参加的举手。小胖、马聪、潘东东，还有钱小朵。师傅，我也想去。去什么去？赶紧学习。小朵，这几个人就交给你了，一会儿怎么去，怎么回来，明白吗？去吧。同学们，这个练跆拳道啊，不仅能够强身健体啊，还有机会为国争光呢啊！这刘教练，来，刘教练，来，大家欢迎。来，校长，你给大伙说两句。各位家长、同学们好。那我先声明一下，这次选拔呢完全是自愿，想学的可以留下，不想学的可以马上走。好，既然大家都这么感兴趣，那我就先介绍一下跆拳道。跆拳道主要是运用手和脚进行格斗对抗的运动，它不像我们国家的几个强项，什么乒乓球啊、羽毛球啊、体操这些，
想要练出成绩是有一定难度的。跆拳道这个项目是需要天赋和悟性的。不谦虚的说，我算是有天赋的，从小一直练，大大小小的比赛参加了不少，冠军也没少拿。可是到头来呢，我也只能在学校当个教练。练跆拳道的大部分人啊，其实在这条路上很难走下去。大半部分是考个什么资格证，在健身房当个教练，一辈子就这么过去了。男孩子练还好，女孩子练久了容易长肌肉啊，大腿会变粗，不太适合穿裙子。等退役了之后呢，不太适合交男朋友。拿不了成绩就罢了，到最后啊，惹了一身伤病，我觉得只能自己扛了。就像这样，这样，还有这样。哎呀，这个比赛和训练当中啊，受伤是不可避免的。如果万一踢到了什么脊椎啊、腰椎啊，同学们，这打比赛呀都是要带护具的啊，不像这个刘教练说那么严重。走，还走啊？这不愿意走，那你别走。当然了，训练跆拳道呢，也可以增强我们的意志品质啊，强身健体也是不错的。我说，这个有好处，你早说呀你！不是刘教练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诚心把这学生们吓跑啊？这不是？校长，我刚才说的每一句话都没有错。如果一开始他们就下不了这个决心，吃不了这个苦，我觉得就没必要开始，不用在这浪费时间。你话是这么说，你可是你打击了孩子们的积极性了。您放心吧，如果他们真想学啊，赶都赶不走。说的好听，你看还有人呢。那这不是还有几个？就他们几个？不是，就他们几个？哎呦这！哎呀，你看大家都走，那么我们也走吧。周老师让咱们来，肯定就没想让咱们选上。我倒觉得挺好，别人都走了，咱们正好能选上。你们几个想练跆拳道？你看，怎么？我觉得挺好的。来，你们几个起立。会不会扎马步啊？跟我学啊！预备，1、2，不错，你看，收了，不错，收了。不是，我说刘教练太草率了啊！刘教练，这样不行，你容我点机会，我再给你想办法，找几个好的苗子。校长，既然你让我当了这个跆拳道的教练，学员当然是由我自己来选。如果你要觉得我的水平有限的话，您另请高明吧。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行，按你说的办。校长，我倒是找您评评理，为什么跆拳道队员都从我们班出了？哟，你看你生什么气呢？那之前我还表扬你呢，什么青年优秀教师，有奉献精神。你看，这脸怎么说变就变了？这是两码事儿，我可不能眼睁睁看着有些人胡作非为。小周啊，你这话可不对了啊！人家刘教练根本就不知道那几个学生是你们班的，你这不赶巧了吗？你再说了，刘教练人家是搞体育的，用什么样的队员人家心里清楚。你再说了，别的班的运动员不少了，跆拳道从你们班出几个合情合理。我们班可是重点班，要是因为训练耽误了成绩，谁负这个责呀？不是，校长我那还有事，我先过去。小周，不是你这话可不对啊！为学校做贡献，做出点牺牲那是应该的。你作为班主任应该知道啊，怎么能这样呢？你还有，你说你青年教师跟新来的老师搞好关系，可什么可？行了，这个事就这样，别说了，回去。到了学校见到老师一定要有礼貌，要听话，知道吗？请进。过来了啊！校长好。学校啊，充分考虑到你们家的实际情况，决定替你们照顾。快，谢谢校长。不客气。
作为教育工作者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，应该做的。来，请坐，请坐。一会儿啊，小周老师马上就过来。啊，哟，周老师真快啊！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你们班新去的孩子，这是我们学校最优秀的青年教师周老师周萌萌。周老师好。你好。周老师还挺心细的，专门学哑语。我们家洋洋他懂唇语，只要你对着他说话，他全懂。真的啊？那太好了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好，周老师，看到这样我就放心了。这个孩子呀，很快就能跟小朋友玩到一起了。同学们，今天我们班上来了位新同学，从今以后就在我们班和大家一起学习，大家掌声欢迎。按照惯例，新同学应该做自我介绍，但是呢，我们这位新同学有些特殊，他因为生过一场大病，所以不能说话。同学们静一静，今天我来为他做自我介绍。真的可以吗？我们这位新同学说，他可以做自我介绍。魏教练，咱们学校啊，这个校舍太紧张，实在找不出合适的地方。你呀，先带领队员在这儿先练，啊，以后有合适的机会，我一定想办法给你解决。怎么样？没意见吧？好，这样，中午啊就开始训练，好不好？我有点事先忙一下啊。周老师，跆拳道队员们，把校服换了，去训练吧。好了，别看了，赶紧学习。挪到那边去。好。小心点啊！来，配合。谁让你们穿鞋子上面跑？把衣服上。听我说啊！以后不许穿着鞋子下面跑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怎么了？刘老师，我觉得我们应该选出一个队长，我觉得我可以胜任。凭什么你当啊？我可比你壮多了。就凭我是班长。好，就你当吧。刘老师，咱们练什么？练什么？先跑步吧。跑多少啊？我不喊停，就一直跑。来，立正，向右看齐，向前看，向左转，跑步，走。
怎么了？去吧。来，准备训练。刘老师，咱们今天练什么？接着跑步。啊，还跑啊？没个好体格，你怎么练跆拳道啊？立正，向左转，跑步走。陈武阳，你怎么来啦？陈武阳，你来经过周老师的批准了吗？班长，你别凶啊！他既然来了，就让他跟咱们一起练嘛。不行，周老师知道会生气的。阿姨，你干嘛呀？一起训练怎么了？让他来吧。你现在怎么了？你这人就是。吵什么呢？你怎么来了？你又不是跆拳道队的，训什么练？不行，赶紧回去上课。我说让你赶紧回去啊！不走是吧？好，待着啊，待着别动。你们也是。周老师，麻烦你出来一下。你们班陈武阳呢？上厕所去了，找他干嘛？你跟我过来的。哎，我还在上课呢。同学们上自习。哎，干什么？老师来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周老师，陈武阳想进跆拳道队。什么？武阳，你真的想加入跆拳道队吗？不像话！跟我走。为什么骗我？我知道，刚来这样的学校可能还不适应，但是你既然来了，就要跟别的孩子一样遵守纪律。老师从来没觉得你跟别的孩子不一样，明白吗？那我们回去上课吧。麻烦周老师管好你的学生。
老师已经给过你一次机会了，为什么还要这样？这里是学校，不能由着你性子来。你妈妈送你来学校，就是为了让你和别的孩子一样好好学习，不是练什么跆拳道。你还不明白吗？你要是再这样，必须跟你妈妈说，我也会跟学校说，让别的老师教你。这么说，陈武阳的哥哥是因为跆拳道比赛变成的植物人。那我就明白他为什么一定要加入跆拳道队了。校长，我想向您申请，让陈武阳也加入跆拳道队。按说呢，陈武阳是按体育特招生招进来的，可是刘教练呢，不愿意让他进队。刘教练，干嘛？我有事想跟你商量，能不能招陈武阳入队？陈武阳？不行。为什么？没为什么，他不符合标准。他哪不符合标准了？哎，周嬷嬷，你是不是有毛病啊？我是不招你们班学生不行，招了也不行，你到底要怎么样？我不想怎么样，就是想让你加陈武阳入队。你知不知道？他哥哥在跆拳道比赛里边被踢成植物人，现在还躺在医院。我说了不行，就是不行。刘一冲，你就是个神经病，铁石心肠。我，哎呦，哎，我说你们这进门不敲门，跟谁学的？后门学我半天学不好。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坐下，坐下。大周末的你们不在家待着，你到我这干什么呀？陈武阳，不管怎么样，我都不会让你加入跆拳道队。你来到学校是为了好好上课，而不是参加什么跆拳道队。不要再让你妈妈担心了，可以吗？我说不行，就是不行。不行。你说让你干什么都行是吗？现在，你去操场给我跑20圈，不许停，一口气如果跑不下来的话，不要再跟我说这件事。吴雅。心中常常在激荡一个蓝色的理想，就像闪亮的波光，激荡无限的希望。没有什么能阻挡，风浪再大又怎样？只需要一双手掌，就有征服的力量。青春的脸庞写满了幻想，
就算遇到风浪，也都不会闪泪光。未来再漫长，充满了渴望。行了，面对挑战释放。你为什么一定要练跆拳道？梦在前方，年轻给我骄傲翅膀，海天一色世界。一冲，快点，这都你了，快点啊！1、2、3，嘿！梦在前方，年轻给我骄傲翅膀，汗水见证我的成长，坚定目光，微笑倔强。行了，我让你加入。师哥，我让你弟弟入队了。我也不想这么做，可我实在是拗不过他。他跟你当年一样倔，但是我能看得出，他是真心喜欢跆拳道。不过我没打算真的教他，因为我知道我不配。等你醒了，还是你自己教吧。校长，您找我？哦，对，那个区里啊打电话，知道咱们成立了跆拳道队，要求咱们下个月参加区里的比赛。比赛？我想还是算了吧。哎，我都答应了。答应了。虽然您是校长，比赛这么重要的事情，您不能说答应就答应啊。区长亲自打电话，我能说不答应吗？校长，这些孩子都是零基础，时间又这么仓促，他们怎么比赛啊？好了，刘教练，别的事儿我可以依你，这个事儿你必须听我的。我跟你说，你就是赶着丫头上架，你也得上。不是，校长，行，准备去。1、2、3，你最后，教练来了！教练！干嘛呀？都这么兴奋呢？刘教练，我们马上就要参加比赛了，你可把绝招都教给我们呀！我们一定要当冠军。当什么冠军？腿都踢不直，参加什么比赛？教我们！啊，好了，来，跟我后面。看清楚了吧？今后就按这个练。那今天呢？今天啊，想不想出去玩？哟，这不是我们跆拳道队的大明星吗？怎么跑这儿来了？哦，对了，听说省队没进去，真是冤家路窄啊！当年打比赛的时候就经常碰上，没想到当了教练还是躲不开啊！怎么？当年挨打没挨够，要不要再比一下？我可不敢。你刘义冲可真有本事，把师兄打成了植物人，竟然还有脸在这里当教练。
说什么呢？预备，起站，加油！加油！侧，金刚。对了，侧，金刚。起来！哎呀，干什么呀？喂，干嘛？你不是跆拳道冠军吗？你跟我打呀！干什么？别动手动脚的啊！喂喂！喂，你干嘛？神经病啊！放开！你再这样我就不客气了。你来学校当教练，就是为了帮陈武阳上学，对不对？你帮陈武阳，没有人会说你不对。可是你来都来了，为什么不把本事教给孩子们？我这都是为了他们。作为老师，你不把平生所学教给孩子们，你还好意思说为他们好？你又没练过体育，你懂什么呀？哎，你看这里，还有这里，还有我的腿上，我全身都是这样伤。我不想让他们成为我这样。可是你究竟来这儿，到底为孩子们做过什么？就算像你说的那样，那你也没有权利决定别人的人生啊！请进。校长，听说要走啊？哎呀，我早就知道，我们这个庙小啊，盛不下大菩萨。不，是我自己觉得不配当这个教练，我也不想耽误孩子们了。耽误不耽误啊，都是你自己的选择。对不起。这个年轻人呢，就是没有长性。陈武阳，你在干嘛？
真的想练跆拳道，哪怕你会像你哥哥一样躺在医院里。这场比赛让你师兄赢了。这么多年我让的够多，说什么我也要为自己争取一次。我不会让洋洋学跆拳道。我只是希望可以好好的教教武阳。你真的想练跆拳道，哪怕你会像你哥哥一样躺在医院里。谢谢。你已经给孩子们一片天地，你应该去寻找自己的天地。刘一冲原本只打算完成师哥的心愿，帮助陈武阳顺利进入育才小学，并没有真正打算去当一名跆拳道教练。因为师哥的受伤，让他内心深处对跆拳道、对竞技体育失去了信念。他不想让这帮稚嫩的孩子们也经受伤痛和挫败。而周萌萌的一席话和陈武阳的执着，让他的内心开始动摇。他意识到自己并没有权利因为一次挫折就去轻易左右他人的选择。他在这个善良坚韧的孩子身上看到了一种比输赢、比结果更重要的东西，那就是对跆拳道最原始的、最真挚的热爱。那么接下来，刘一冲将会如何抉择？是仍旧离去，还是守护这个孩子的梦想？多少个日日夜夜挥汗如雨，独自奔跑为自己努力，想深深呼吸，也想过逃离，不解委屈，终如饮水洗。成长的路上，成功不是唯一，血和汗水浸透我的身体，彷徨中望见你寻人的眼睛，擦干眼泪，告别过去。我一个回旋踢，踢出个天地。追梦的路上，谁都不容易。我的眼神里，未来很清晰。握紧拳头，绝不放弃。我自尊出击，勇气所向披靡。多少次跌倒，多少次拔起。经历过风雨，眼神更坚定，耗尽最后一滴热血，只有自己。挨几下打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只要能挣钱，怎么样都可以。师哥，我真的不知道自己现在做的这些事情到底有没有意义。你猜，是谁把你家老大踢成植物人的？谁？我不会让洋洋学跆拳道的。我只是希望可以好好的教教武阳，他真的很有天赋。你不好好学习，净看些没用的。为什么要练跆拳道？